这是美国，全世界高档餐厅最多的国家之一。而我现在呢所在的城市就是纽约，是他们王者中的王者，仅米其林餐厅就有将近70家。早在100多年前，纽约人民想要证明自己有钱呢，靠的不光光是豪宅，也不仅仅是钻石，而是在我身后的这家餐厅吃顿饭。I'm calling from a booth in the Hotel Delmonico. Where to be tonight? Delmonico's or the Plaza? We're going to Delmonico. This is it, the oldest restaurant in America. The first restaurant in America? 早在1884年呢，人均账单就要12美金。你可别小看这个数啊，当时的工人呢，一天工资才1.2块，一个普通人要干10天才能吃上这么一顿。那在这里的常客都有谁呢？美国总统林肯、英国小说家狄更斯、美国作家马克吐温、金融大鳄 J.P. Morgan。J.P. Morgan 是谁啊？他大概呢就相当于我们这个时代的比尔盖茨。那个时候呢，可谓是富可敌国。那个时候的身家呢，基本上就足以买下整个华尔街。所以你们说这些名流富豪们为什么偏偏都要来这里吃饭呢？看看你。说句实话呢，这间餐厅一走进来哈，你可能会觉得，这不就和其他的那些高档餐厅差不多嘛？但是我要跟你们说，这间餐厅呢，大概呢是200年前开业的。那个时候呢，你可以理解为呢，满大街都是沙县小吃。那这间餐厅就是第一家米其林餐厅。这个餐厅当它开业的时候，它把标准带到了纽约。什么意思？白色的桌布，是由他们家带进纽约的；银色的餐具是他们家带进纽约的。同时呢，他们还是全美国第一家使用这种正式菜单的餐厅。如果这些呢全部都是这间餐厅发明的，那这个餐厅厉不厉害？我当然要看看这里的菜单呢到底有多贵。他们的菜单非常的简单，这边呢都是它的一些前菜呀，然后到了这边呢就是它的主菜。Caesar salad 这个价格呢26美金一份。这边有一些像龙虾，还有像这种 lamb chops。牛排呢其实他们家的大特色。根据这个历史的一个记载呢，这家餐厅呢是美国历史上的第一家牛排馆。所以呢，你也可以说牛排呢是他们家发明的。他们家牛排呢价格呢最便宜的呢72，这种就是和牛 Wagyu 255一份。这家餐厅他们这个价格贵吗？给你们看看我们今天点的前菜啊，我觉得超级有意思。我点的这份呢是 Caesar salad。我们视频间小伙伴有没有吃过凯撒沙拉的？来弹幕前发个1。它这个凯撒沙拉的这个摆盘呢超级有意思，它直接用的是这种就是生菜的叶子，一片一片给它垒在一起。什么呢？你看那上面还放了这种生鱼片。我呢也算是吃过10几年 Caesar salad 的人，这还是我第一次见到。这是认真的吗？吃到这里我稍微有一点点心慌。因为之前呢，咱们也去过这个巴菲特牛排馆，去的时候呢，抱了很大的期待，但是你们都知道的，算是踩了雷。来试一下，多说不说，还真是这个凯撒沙拉的口味。通常呢，我们吃的这个凯撒沙拉呢，都是把那个沙拉给它整个搅碎了，然后再去撒那些芝士啊、seasoning 也好。他们家呢，就相当于保留了那个精选的那个叶片，而且呢，每一片叶片的大小还都一样，而且我也没有觉得这个造型很好看。人家是经典的，就应该是这样子。哦。有道理，人家这个餐厅开了快200年了，是全美国第一家 fine dining， 所以呢，人家说句实话是定标准，但是这个标准没有延传下去，我觉得不方便。嘿嘿。然后摄像师今天点的这一份前菜呢 ，crab cake 也和我们平常看到的蟹饼的这个出品有点不太一样，要不你替大家吃一口吧？来，你让 Ricky 来替大家吃一下。有没有吃过？我想怎么说？荠菜饺子，这跟荠菜饺子味道很像，真的，真不是骗人，真的很像荠菜饺子味道。怎么这个高档牛排馆让你吃出了饺子味儿？我吃一下，有点像那种广式早茶店里面那个榴莲酥的感觉。你别说，这有点像荠菜饺。然后我觉得它这个和我们平常吃到的那种 crab cake 不太一样的是，它这个表皮特别的脆。不得不说，这家餐厅的口味，就光这道菜来讲，有他们家的独到之处吧。所以啊，人家能活200年，总是有自己的独到之法，你们说是吧？好，那在我们正餐来之前呢，究竟要再次提一嘴，我们的环美觅食这个系列马上就要来了。其实这2期呢，我们在纽约呢拍的这些题材呢，都是来为环美觅食这个题材呢打基础的。这次呢，绝对是你熟悉的配方，但是呢，又有不同的节目形式。也希望大家呢能够为这一期视频呢狠狠的点一个赞，来迎接我们的新的系列。
我们之前呢也吃过很多牛排店，但是呢这家店呢是第一个把牛排这种食物呢单独划为一个大的列，作为这个菜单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选项。而且呢这家店因为在华尔街旁边，所以你可以这么理解，牛排之所以有今天这个地位，很大原因跟这个店有关系。你知道吗？这口下去什么感觉？穿越！我觉得我今天呢就不应该穿这个 T 恤了，我今天穿一套西装来，你能感受一下100年前呢，当时的华尔街人，他们下了班之后来到这儿吃一口牛排，哎，是什么体验？我觉得好像检验一块牛排做的好与坏哈，很重要的一个标准就是我们看到它首先这个熟度，你能明显感觉到这是一块熟成的牛排。经过熟成之后的牛排呢，牛排当中比较难啃的这些部位，经过发酵之后，这些部位呢就全部软化了。1882年呢，当时呢这家店一份牛排呢要卖1块钱，但是在那个年代呢，一个普通工人1天的薪水也就1美金，也就是说呢，你在那个年代你工作1天，你也就吃得起1块牛排。牛排在那个时候绝对是妥妥的富人食品。牛排尝完呢，我们再看另外一道菜，这个呢是摄像师今天点的这道菜，他用了龙虾的2个大钳子，然后配上了一条龙虾尾巴，然后下面呢用这个酱呢做了一个底。其实龙虾呢在美国早年的时候呢，彻彻底底妥妥的穷人食品。后来呢，随着这个美国铁路的发展，龙虾才陆陆续续的可以来，比如说像纽约这种大城市。哎呀，这口干舌燥啊，这不得尝一口是吧？对不对？你看有3块，你吃2块，我吃1块，非常的公平，对不对？那个酱做的特别的浓稠，说句实话，尝你也不知道是什么，对不对？这个酱扣着一股清爽，你要尝到一股很浓厚的这个茼蒿味，它是一种菊科植物，就是你要是吃过这个味道，你会对这个味道呢记忆犹新。它这个做的时候呢，还加入一些白兰地，并且用酒去去腥，它的摆盘还是蛮新颖的，味道呢也还不错。但是呢，咱们刚刚说的这些东西呢，都是完全忽视了它的价格的情况下去聊。Ricky 点的这道龙虾呢，它的真实售价加完税加完小费之后，这道菜也要去了100多。哇，这纽约离波士顿也不远。要说赚钱呢，还是你们纽约人民会赚。好，我们今天这个账单来，你们可以猜猜我们今天这饭要吃多少钱？华尔街边上，纽约第1家高级餐厅，这个账单得多贵？2个前菜，2个主菜，还点了一些饮料。如果你用现金结账的话，价格是376块的3毛2；如果你刷卡，那就是391块3毛7。那问你们一个问题了，你们觉得为什么商家如果用现金结账的话就可以便宜呢？这顿饭吃完之后呢，我觉得我身后的这间餐厅呢，它最大的贡献是什么呢？就是它为美国餐饮，甚至是全世界的餐饮奠定了一个基本的标准。虽然说它现在呢已经算不上是美国最贵的餐厅了，但是呢，你依然能在美国很多高级的餐饮店上看到它的影子。好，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全部内容。喜欢我们视频呢，记得给我们视频1键3连。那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